嗨，大家好，今天又出来闲逛啊，到年底了，很多项目呢都投入使用。现在我处于广州塔，就是小蛮腰下面啊，这里呢新开了一个商场，叫广州塔广场吧。对，确实叫广州塔广场啊。之前呢，曾经有人发过一些正在建设过程的这个广场的一些照片。那现在呢，已经开业，其实有点像一个下沉式的广场。跟它有点像的呢，就是广州中轴线有个天环广场，大概就是类似这样的一个地下的商业空间。这几天应该刚刚开幕啊，所以呢，吸引了一些人到这边来尝鲜。这个边上呢有一个剧场，叫广州塔剧场，我们可以走上去看一看啊。我也是第一次来，就看看这个围蔽了好久的一个工程，终于的完工，揭开了它的面纱，看看它能不能成为广州老百姓又一个打卡的娱乐的地方。现在呢，我已经走到了这个广场啊，就是下沉式的广场的外面了。我们来看看啊，刚刚呢，其实就在下面，这里面呢应该四通八达，有一个下沉式的小广场，做了一些节日氛围啊，一些装饰。这边呢，其实也是处于广州城市的中轴线啊。你看，我现在正对着呢，就是这个电视塔，广州塔，非常高的一个塔。这是广州珠江的南岸，属于海珠区的地方，也就是广州的天河北一直延伸下来一条中轴线啊。现在这些电动车呢是非常火的，我的左侧就是特斯拉，正好来了也去看看啊，它有新的 pickup。我们来看看这个长得有点怪异啊，有点未来的这种款式的 pickup， 大家可以看看。刚刚边上有工作人员在说，在中国还没有上市啊，现在只有在美国卖吧。这个比想象的要大一些，有点那种美国传统的货车的感觉，但是它的那个形象啊，看上去真的有点生猛。Model 3 Model Y。在美国也多少美金？10万美金，10万美金。10万美金。相信呢，下一个时代呢，一定是电动车的时代。只不过这个电动车怎么能够再进化得更好一些，尤其是续航。对面呢，也是一个卖绿牌子电动车的一个展示场。
每当到了年底的时候呢，我想啊，中国各个城市都一样，就是展示这一年成果的时候，标志性的就是一些交通、地铁、高速公路，当然也包括像这种老百姓休闲的更多的场所的完工。这个地方呢，以前真的很少来啊。当然，偶然有时也是会带着亲友们来看看，上到这个小蛮腰上面来看看城市的风景。一直往前呢，就是东塔和西塔，珠江新城。这边有一个非常大的图片啊，就可以看到啊，这个从广州塔一直延伸过来的地下的这个空间，就是广州塔广场。大家可以看看啊。广州的冬天就是这样暖洋洋的，可以看到这些老百姓穿着啊，其实就是北方的村庄，穿着春天的衣服，在广州的冬天的季节，可以很轻松的闲逛。我看到马路对面呢，是以前的一个老的厂区啊，还有牌子“新中国船厂”。我相信这边的很多区域呢，以前就是这个船厂的区域，但现在呢，除了留了一些他们的家属院以外啊，应该其他都拆得一干二净了。取而代之的呢，就是我边上的新的这些设施，商业的广场。距离2025年新年呢，还只剩了2、3天了。我相信啊，这一年大家过得都不容易，所以呢，也会对新的一年呢有更多的憧憬。很早的时候呢，就听说啊，这片广阔的区域呢，要建成使馆区，其实应该是领事馆区啊，就会有不少的外国的驻广州的总领馆、领事馆呢，落户在这个区域啊。但到底建成了，还是还在建设过程当中呢，也搞不清楚。现在我对面呢，就是一座当地的古塔啊。我能不能请问一下，这个塔叫什么名字？这个对，应该是赤岗塔吧？可能。赤岗塔，应该是赤岗塔。我现在正对着呢这座老塔啊，
刚才问了一个保安，他说大概应该叫赤岗塔，但是他也不是很确定，所以我就等红灯，准备走到这个塔的下面去看一看。看到这座塔被一片翠绿包围着，以后应该会做成一个公园吧，但是我没有看到哪条路可以走到里面去。看来这一大片的绿植里面应该正在修建一个公园吧，但是却没有找到门可以进到这个塔的下面去，那估计可能还没有开放，我们也就随这边遛个弯散散步而已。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呢正在施工的一个区域到底要建什么也不太很清楚，应该是政府建的一些项目吧。从这边往前看呢，就可以看到这座广州的电视塔和珠江新城的一些高楼。这个附近呢已经有很多的住宅，也有其他的一些楼房我相信还会诞生很多文化设施、博物馆、艺术中心之类的。走了一段冤枉路刚刚从前面过来，但是我的身后呢，其实无路可去，都是一些正在建设之中的工地。那我们就从这边再原路返回吧。经过了几十年的发展，广州依然还在发展之中，各个地方遍地开花都在大搞基础建设或者城市更新，拆旧换新。那同时呢，也完成了很多的基础建设的工程，比方说刚刚开通的广州的11号线，是一条40几公里的大环线，那么它就可以串起应该几十个换乘站吧，可以连接各条地铁。那我相信呢，将来会给市民带来很多出行的方便。尤其是一些原本没有通地铁的景点，老百姓休闲的场所。昨天我开车路过麓湖那里，看到人山人海才想到昨天才开通的11号线，在白云山脚下，麓湖和白云山之间的云台花园这边呢，设了一个云台花园站，就使得老百姓不必开车，开了车也没地方停。但是呢，现在你可以乘坐地铁去到一大片的这个绿地就广州最大的一个城市的肺，大家呢可以到那边去呼吸更多的、更新鲜的氧气，并且呢，满眼绿色有山有水，是一片非常好的休闲的区域。所以广州呢，就是通过这样的不断的、慢慢的发展所以也会在某些区域呢变得更加的宜居和时尚。相信呢，会满足不少老百姓的心愿。说着呢，差点就走过了头好，现在呢，我再次走回广州塔广场的区域再到刚刚没有逛过的地方，再去闲逛一下。今天天气不错出的太阳，天也比较蓝，所以在这样的新的街区这些商业的广场逛逛，觉得也是一个不错的休闲的活动。上面有写广州塔琶洲世界级地标商圈，12月28号盛大开业，也就是昨天。哪里可以要来高
看看这些新开的商店门前摆满了这些花篮，要不就是祝贺开业的这种花卉啊。广州塔商场 Canton Tower Plaza。基本上是一个敞开式的商业广场啊，所以它跟地面呢实际上是连在一块儿，所以大家很容易走进来。这边有电梯可以去到2楼的平台，我们上去看一看。现在呢，已经上到了2楼的一个平台上了。那你说是2楼嘛，它其实跟1楼也没什么区别，只是从这边呢就更可以来观望一下四周的城区的面貌，而且呢也有了一些小水池啊。更重要的呢，它就是正对着广州塔，所以这边呢看城市的景观应该是更加的真切啊。有点像面包树还。我们来看看这一片区域啊。其实就是一个平台的公园啊，可以看到这边还是有很多的一些设施和绿地。我觉得这个广州塔广场啊，尤其这个平台，更像是这座城市的一个客厅。不管你是本地人还是外地来的游客，到这边来领略一下广州城市的变化、新的模样，相信也对广州会有更多的认识。从这个平台上来看一看刚刚走过来的这个1楼，看到前面的塔，还有对面的新中国船厂的，相信是他们职工的一些住宅区吧。这一路过来，可能是广州的一个媒体中心。再往前去呢，就是珠江了啊，就是这么一片相当不错的区域。Mọi người đây tỏ tí sao? Không phải. 这
呢就是原来这一块这里也有，我抢到一个。还有啊，在广州塔广场先逛了一圈，当然肯定是没有逛到家，但是在这样一个新的区域，对着我背后的广州塔小蛮腰，也感受到迎接新年的这种欢乐的气氛，期待明年会更好，祝大家新年快乐。那今天呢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1年来的跟随和观赏，我们明年见，拜拜。